Hello，大家好，好久没有做视频了，最近有点感冒，嗓子不太好，大家见谅一下。今天呢，又介绍一类网站，就叫做这种导航网站。那最开始的话呢，最火的项目就是这个 Webstack。这个项目呢，它是一个比较完整的项目，然后这是它的网站，是这样的，然后点一下呢就会跳转这种，然后。根据它这个项目呢，又有一个导航，叫做一导航，未经允许推出了它的收费版，然后这个作者现在还在挂着这个收费版，其实也是很可惜呀。又怎么说呢？收费肯定是要比免费做起来有动力的。现在这个收费版的主题呢，已经做得非常的好了，比免费版功能要多很多，还比较可惜的。这个免费版的主题呢，当然也够用，也够用啊。它是这样的，然后就是没有各种的主题啦什么的，它还衍生了很多的开源项目。这个项目最宝贵的就是它衍生的开源项目，就像这种，这个像是这样的 WordPress 的主题，然后静态博客 HEXO 的主题，静态博客 HUJU 的主题，然后还有。静态的这个 JV 的带后台的，还有这种从 Chrome 首先生成带后台的，以及动态博客 Tableau 的主题，并且有个主题我非常喜欢，就这个 GIDA，它是一个带 Windows 客户端的那个静态博客项目，也就是说你可以把它搭建在像是 GitHub 上面都是可以的。然后你只要电脑装一个 GIDA，然后你就可以利用这开源项目做出。像这种的导航网站来，其实比较少见，比较少见。然后这个博客呢，衍生出了很多的静态啦、动态啦，以及那种主题啦，那种网站。到现在还有很多人都在用这个。然后剩下呢，就是根据这个项目呢，有人做了一个类似的项目，也不是做，也不是根据这个吧，就是有一个类似的项目叫做 OneNV 呢，其中的一个。版本呢，就是别人做的，叫做 2NAV，就这个项目，这个呢功能是比较完善的啊。2NAV 这个，给大家看一下，这样的，它是这样的，这个呢就比那个好看一点。然后这里看没，放上去之后有动画，而且还有文字描述，而且有直达，还有这种带跳转，慢慢跳转。它这个呢。后台就这样的，有各种各样的主题可以选择，比如说这样的，也是在一直使用。它有很多很多种主题，像这样的，以及跟那个这个主题比较像的，这样的都有。这个呢就好在它的后台是完整的，它的留言、它的收录、投稿，还有站点设置、主题都是比较完整的，只不过 SEO 还没有做好。然后呢，就是这样了，就是这个我刚才说的这个起因的一个，就是这个 WordPress 版本的，它的开源的这个作者呢，他又自己做了一个收费版的，这个是免费版的，然后它的收费版呢是，这收费版的是这个399块钱，我也买了，我今天刚搭建的，确实不错，不论是它的动画。以及这个页面设置，那最好的话，我用别的，最难受的就是一点，就是别的导航都没有这个中间页面，看到没？别的导航都没有中间页面。你们可能会发现啊，像这种导航网站，一点就直接就进入目标网站了，对吧？一点就直接就过去了，就非常的头疼。而像这种中间页面的话，就非常好。同样，它是用于收费的，它还做了很多的优化，就像这样，二维码。以及这种介绍，甚至还有数据统计都是可以的。它还有数据热榜，我到现在呢还没折腾出来，像品云那种本地热榜是怎么搞的。不过目前来说呢，这个博客我折腾了好几天的时间，我从找的不怕大家笑话，我从找的破解版的一个主题开始，然后就一直到现在收费版的主题，一直折腾了好几天才折腾出来，差不多就这么一个页面吧。这样的，
最近呢有两期视频内容也想做，但是呢一家是 JIA 的 VPS 它退款了，然后还有一家呢就是这个顶级厂 AMY 它最近不让测，最近也不让发，就是又这两期视频的这个项目呢都想好了但是不让做，那也就没办法了。是这样，最近就讲一讲我做这个导航网站以及我推荐的几个导航网站。第一个呢就是这个拥有非常多的二开的像是各种动态静态的博客以及甚至单后台的一种主题。第二个就是这个 2NAV， 像是 2NAV 也是 1NAV 这个项目二开做来的， 1NAV 这个项目也是不错的，但是 2NAV 会更好一点，所以说呢我就又推荐这几个项目，就是这个原版的项目以及 2NAV 还有就是这个收费版的主题了，399这个以及它的那个免费版的主题也是不错的。它的免费版的主题呢就像这样，比较丑但是挺好用的，你看就这样。它也是有中间页的，有中间页就很好。它这个主题呢问题就在什么呢，就是它有中间页，它也有 SEO 优化，都不错，就是太丑了。它如果能和这个 2NAV 相互结合一下也提供主题，不过他如果提供主题的话就卖不出去了嘛。已经说了6分半了，我的嗓子疼得快要说不下去了。那本期视频呢就到这里，咱们下期再见，拜拜。